今天两岸发生了很多奇奇怪怪的新闻，包括我们看到对岸的国安部突然公布了这一张，大家看了非常惊讶，说有一个账号叫做匿名者六四啊，那他们又很厉害，是这个地方哦，对岸哦，直接把我们的所谓的资通部门的这些弟兄们哦，还有包括一位中介是女士，三个人的照片哦，不管是学识照啊、生活照啊，他们都拿得到哦，然后就连名字、单位他们都讲得很清楚哦，但我们要保护他们，保护我们自己的这个弟兄们，所以我们把他这个马赛克名字也没有曝光。不过他们现在他们说是现役的军人哦，那他们要调查为什么呢？他们发现说他们在这个对岸的社群上面有贴这一些啊，讲什么六四的天安门真相啊等等等等哦，就认为他们在做网攻的一个行为。但是我们这边哦，看到这个新闻之后，我们自己的资通电就说没有啊，解放军才是真正破坏和平的始作俑者。然后王定宇也讲说，做贼的喊捉贼啊。但是我们自己资通也有一个状况，我们的驻外馆多达17个地方哦，有出现中国制的电信垄断哦，所以大家现在要去查哦。完了，我们相关编列的预算也蛮多的哦。我们在资讯处理里面还编了2亿8000多万，所以到底哪17个处管处呢？外交部现在又不愿意透露。那还有包括我们看到外交现在问题也很大，因为我们的赖总统一直去呛俄罗斯啊，我不知道为什么突然一直要去呛俄罗斯，俄罗斯也很生气，大骂赖清德你可以乱吠，但不会对你有好处的。那亮哥讲说这样子真的不好，因为我们台湾一直非常依赖俄罗斯的，包括他的煤炭，包括他的渔业，还有包括他的这个天然气，这样惹他到底有什么好处？所以他就担心我们会有经济上的问题，以及如果真的发生战争的时候，俄罗斯直接就去支持中国大陆啦。既然台湾赖清德对他那么不客气，他何必也跟台湾客气呢？然后刚刚我们去查了一下哦，台湾的这个进口俄罗斯的煤，进口量还非常非常多。我们不是要抵制俄罗斯吗？啊，怎么跟他们买啊？这样子，民进党的这些支持者不会觉得这些是冷血煤炭吗？好，另外一个天然气。我们之前也讲说，他打乌克兰的时候，我们不买他的天然气啊。就人家一查，哈，今年1到5月有跟俄罗斯买天然气啊，而且还买更多。1月的时候是64000多公吨呢，5月的时候是68000多公吨。啊，不是说这是冷血天然气嘛？怎么买更多？其实台湾跟俄罗斯以前关系还不错。2015年有一个轰动全台湾的新闻呢，就是国安局当时有一个这个干部啊，他的儿子长得斯文帅气啊，被谁吸引到？被普京的女儿非常漂亮哦，正妹吸引到，所以差一点哦要嫁给台湾人哦。他当时还跟带着两个保镖，两箱的满满的现金哦，来到台湾跟他爱相随。可是最后不知道什么原因没有谈成功了。啊，讲到俄罗斯，车臣的领导人他说po了一篇文章，他说这个马斯克送来一台这个机枪版的 Cybertruck 哦，就是照片上这个。他说啊，你送给我这么好的武器。结果你居然把它禁用，远程禁用，莫名其妙。马斯克说：“见鬼了，我根本没有送啊！”请教伟汉，我那个中国大陆，他是在央视里面直接报道说，掌握了我们的这个匿名者六四。那你想想看，他叫六四，里面又在讲天安门，基本上应该是就是台湾不认同1989天安门事件的人了。但是他直接指使说是资通电军里面的现役人员。其实资通电指挥部有发新闻稿，我跟大家报告，他们否认。因为他说我们确实有维护人员，有没有这三个人啊？他否认啊。现在资通电是否认，就是看看是不是现役的，这个我没有办法去查。但是资通电讲说，比较惊讶的是他有我们的人的名称跟生活照。我们的资通电军就是要掌握这些网络东西，对岸解放军也有网络的军人就对了。可是呢，通常没有错了哈，资通电对大家讲说，我们要维护骇客攻击我们中华民国，包含军方跟其他的部门的网路被攻击的时候，我们要能守得住，所以资通电军是在做维护跟防守。但是骇客攻吗？那现在他们是被攻了，没有吗？要说现在是央视掌握被攻了，就被匿名者六四攻了。那说攻的这些人根本也不是一般的骇客，就是你的资通电里面的下属单位啊，他的指控是这样啦。但这个东西我先跟大家讲，就资通电指挥部发新闻稿否认嘛，他说我们只做维护，我们不攻击。那他现在央视他们中国大陆现在是怎么样？要把他列为惩戒名单，说这些人是台独。他倒没有讲对他的家人要这个做出惩处。他没有讲到这一部分啊，因为其实大陆也有很多这会来攻击我们网站的人。但两岸攻来攻去一般这个基本上我们不知道说是不是资通电退下来，或者说
现在中央视讲得非常清楚，就这是有一些什么比较支持台独的资金，然后他去支持这些匿名者六四去攻击大陆的网站。时间剩三十秒，我请教伟汉，那有关俄罗斯的部分你怎么看？俄罗斯是这样哦，因为其实我们台湾2022年3月就被列为不友善地区啦，只是进一步变敌对国家是这一次。那所以可能也不是单一个事件造成，比如讲什么爱文条约，经济会断吗？还是说会对我们报复呢？没有，因为日本、韩国、新加坡都被他列入了。了对，那你刚刚讲煤炭那个，我们国民大会谈过，因为那是好煤炭，为什么又便宜啊？那我们台湾很多煤炭，所以他当初还继续宣传说我们不买。没有啊，就是台湾也是，事实上就继续有双标，跟国际也双标。我们更多话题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我们这个内阁真的太多电了，导致我们的部长去电别的部长。我们现在看到的是邱泰源，还有包括彭启明，邱泰源公开去电彭启明，说赖总统打电话给他，骂他一顿，这个事情闹得非常非常大。总统怎么可以直接去指挥这一些部长，而且用骂的方式，用教训人的方式？那今天刚好很巧，立法院开议了，所以这一些当事主角都要到立法院去。卓荣泰行政院长，大家问他的时候就故意把邱泰源跟彭启明叫到身边，就邱泰源手牵手啊，就被两牵起来，而且立委在问说啊，你们到底好不好，他还这样我们牵手啦，他影片里面还这样牵给大家看，直接看这个影片里面，就大家问他你们关系如何，他牵起来还怕立委没看清楚，还把手举得高高的，而且还不止一次，后面又多了一次，希望大家看清楚，说他们两个没有吵架，没有不和啊，刚刚好，他们座位排在一起啊，怎么那么好？还是他们平常真的不错啊？但是大家一直拍他们，他们两个显得有点尴尬，他们大概也知道大家盯着他，所以他们一直滑手机啊，滑平板。不过虽然是大家都注意这边，可是另外一边居然睡着了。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政务委员在另外一侧，中间那一位这个点头如捣蒜的这位头仰天的，就是史哲啦，政务委员史哲。那以前他有一个老板叫陈菊啦，可能沿承袭了他老板以前的习惯，就在立法院里面这样子呼呼大睡，那管其他的人都被骂死就回来了，他还是睡得很安稳这样。那但是现在我们的团队问题真的很大，有一位郑文灿的人马，劳动部的政务次长王安班，比较少听到这一个名字，但是他是标准郑文灿以前在桃园市政府重用的一个人马。另外呢，他的老板，他的顶头上司啊，劳动部长何佩珊，也是标准的有名的柯建铭的大弟子。两个人，这个郑文灿的人马在劳动部已经做了1585天了，等于说是一个很厉害，待了很久了。但没有想到柯建铭的大弟子一去没多久，人家就要离开了，坐得那么稳，怎么瞬间突然就离开呢？现在就有各种传闻，比如说国民党认为说可能是赖清德准备要清扫这些贪污，正系郑文灿留下的人马都要把他摊掉，可是也不对啊，郑文灿的人马不是也是新潮流的人马吗？北流的人马，还是他真的太郑文灿了？然后跟他同期的还有包括梁文杰也是新潮流的，还有包括李怀仁是苏系的，还有包括苏贞昌的爱将丁仪敏。当然这个李怀仁已经到南部去了，那新潮流梁文杰现在也是贵为这个陆委会的这个副主委嘛，所以发展都不错啊。那他的辈分位阶还有他的能力应该很不错，怎么这个时候真的是因为郑文灿的关系吗？那卓荣泰今天到立法院去的时候，讲到这个总预算被退的时候，他讲了一番话耐人寻味，他说拜托民进党团加强协调，这句话有问题呢。柯建铭才被大家怀疑说，新的会期怎么协商你都没有去？难道柯建铭没有认真吗？所以卓荣泰才故意讲说，希望民进党团加强协调。请教兵哥，第一个啦，就是邱泰源这个事情真的很怪，也就是邱泰源其实据我所知，他跟彭启明私交真的不算差。那为什么他那天会突然间蹦出这句话，其实是蛮诡异的，是故意要害他，还是在帮彭启明打抱不平，就不知道。那可是这句话显然是不当，而且会让大家立刻联想到你赖清德直接把卓荣泰架空，然后去把手伸到彭启明这边，所以只好卓荣泰只好赶快拉他们出来道歉。不过我觉得卓荣泰自己本身也他也蛮故意的。是啊，他说整件事情他是看新闻才知道。他一定要这样讲啊！但是问题是赖总统完全架空他。那他说包括赖总统打电话给这些人，然后吵着死去活来，他都不知道，是看新闻才知道这件事情。那他除了这样还能怎么办？难道他说我都知道，我很了解，这不是很尴尬吗？他说公开证明他被架空。
其实我们大家心头也很清楚，以赖清德的个性，你觉得卓荣泰真的有什么实权吗？对不对？他只不过就是摆在那个位置上的一个人嘛，他自己也了解自己的身份地位，所以也就这样干了，所以这也没什么好奇怪。那只是一朝天子一朝臣啊，你说这个王安邦下来刚刚好而已，为什么？因为他的旧老板已经被干掉了。他旧老板被干掉，你还留在那边，不是很尴尬，惹人嫌？你看最近有几个都蛮事项的。你看那一天，那个赖清德请吃饭的时候，林俊宪是他大弟子，就不用去了，因为那天场合不是做给自己人看。另外一个他的弟子林怡景就没去了。对啊，林怡景也知道你去了很尴尬嘛，因为他案子还在调查。对啊，所以他就不去了。所以人要识趣嘛，这个时候已经不归你的场子，就赶快闪边嘛。那你说赖清德的个性是怎样？新潮流大家虽然都叫新潮流，可是北流跟他向来不是很愉快。讲实在话，当初他在挑战蔡英文的时候，这些人都没挺他。对啊，郑文灿甚至在挺蔡英文啊，他当然认为他们是眼中钉、肉中刺啊，一定要把他拔除啊。所以你看梁文杰有真的分到比较好的位置吗？以梁文杰的个性，把他丢到陆委会，很憋。对，其实是很尴尬的地方啊，对不对？所以这对他来讲未必是个好差事啊。那至于卓荣泰，其实卓荣泰在讲这句话很妙。因为照理来说，你自己是行政院长，你本来就可以主动去拜会立法院啊，拜会这些在野党、你自己应该去沟通啊。对啊，你自己可以去沟通啊，为什么要叫民进党？其实他说这句话就表现出来他是个傀儡的身份啊，因为你想想看嘛，做一个行政院长，立法院都已经会期都已经决定了要编哪一些预算，正常来说立法院决定我照编就好了，他为什么不编？因为不是按照我的了。因为不是按照赖清德要的意思编啊，对啊，所以他在告诉你一件事情，这是赖清德要，他也很无奈，所以他不能叫赖清德去沟通啊，所以只好叫柯建铭去沟通。问题是老柯已经告诉你，我没打算要沟通啊，我准备要释宪啊，所以卓荣泰你慢慢的等吧。不过这几天大家看到有个这个影剧上面的消息哦，让民进党的支持者，还有1450，还有青鸟们哦，这两天在网络上急剧的崩溃哦，为什么呢？他们心中第一名头号的这个太阳花男神哦，吴康仁突然间传来一个消息，说他到了中国大陆去，然后跟中国大陆的经纪公司签约，要好好合作。那过往他在台湾最大的特色标榜之一的，就是他在台湾从来没有经纪人哦，都是有自己的团队而已哦。啊，怎么突然去中国大陆发展，跟中国大陆的经纪公司签约呢？然后也非常快哦，才刚传出来。立刻被人家活逮，拍到他在松山机场的贵宾室里面哦 ，VIP 还拍他哦，还拍他直接离开哦，整个过程都拍出来。然后过9月21号的时候，其实他就有铺排了，在一个直播的活动里面，人家特别问他说：“听说你要跟大陆的知名的经纪公司签约啊？”当时他还没有证实，但他讲了一个原则，就顺着感觉啦 ，follow 他的 heart 哦，就是他心里怎么想，凭着这个感觉去哦。那签约之后呢？三立就有做一则新闻，说中国大陆的网友啊认为很不行，为什么呢？他发现吴康仁有黑历史。什么叫黑历史？他说吴康仁这个人，太阳花呢，他是反服贸的呢，怎么可以到中国大陆发展呢？但是呢，我们细细爬梳一下，2014年的时候，太阳花运动的时候，他确实有到反服这个太阳花的立法院外面去参加反服贸的活动，但当时他其实讲得很清楚哦，他说他不反服贸。他只是支持学生表达他们的诉求，而且甚至他自己对服贸是支持的哦，他不反对服贸哦。2014年他有直接打卡，他也讲说，哎，我不反服贸哦，所以他的立场很清楚，他只是对政府对沟通的态度他很有意见啊，他也支持这些学生表达他们诉求，但他觉得他没有反服贸，他是支持服贸。所以后来隔了4年，到了2017年，当时还代言 OPPO 的手机哦，哦，太阳花的这些学生们很生气啊，他说你怎么可以背叛他们呢？2017年，吴康仁当时就讲过一次了，我没有反服贸啊，但是呢，大家可能都忘了哈。那昨天呢，很多网络上1450啊、青鸟大为崩溃哈，还有讲说从来没有喜欢过吴康仁的我哈，等于说就是直接酸到爆。他说哦，原来吴康仁不是不用经纪人，而是不用不是中国人的经纪人哈。然后先帮大家查好了，他是安徽，以后他就会讲我是安徽人哈，所以各种崩溃的言论。这个洗刷的Twitter上面哈，那包括有位导演，他也出来讲说，你去发展没关系，我祝福你，但拜托你以后不要用踩自己母国的方式来向中国的市场来输诚。然后现在也传这个挖出来说，跟他合作的这个王牌经纪人叫杨天真哦，他过往旗下的艺人也有这个赵又廷、陈浩生，都是一线的男主角哈。那他说这个一手捧红的，还包括了
很多知名的，比如说范冰冰也是他捧红的，等于说是一个非常大咖，很有影响力的。然后这几天还有包括五月天，五月天是周思齐的他整个隐退的仪式里面开唱了，但很多的这个年轻的观众啊、球迷啊，觉得不能接受，为什么呢？因为五月天前阵子才说我们是我们中国人啦，所以觉得他政治这个不正确，不应该邀请他。然后萧敬腾最近有个 po 文，他在对岸的社群里面有特别 po 说武汉大合唱棒棒的，让幸福继续传染下去。好，当时就有一些这个网友讨论说，你怎么故意在武汉讲传染呢？你有点故意哦，有点偷臭的感觉哦。但我觉得说，哎，搞不好写的人没有感觉，然后武汉的人搞不好也对此没有特别感觉。请教林涛。对，只有那个青鸟跟绝青有感觉啦。我告诉大家，看到青鸟绝青崩溃，就是一个字。开心啦、哦、对不对？开心是两个字哦，对，就很开心哦。不是你今天很好笑嘛、嗯、我就觉得说你这些绝青哦跟这个青鸟，拜托你们不要再买五月天的票了，这样我们才买得到、嗯、对不对？你去讨厌五月天，我支持五月天嘛，对不对？人家五月天用实际的行动支持花莲的重建呢、嗯、然后跨年要在我们桃园办跨年呢，我当然全力支持啊。这次跨年啊？对啊、哦、所以我觉得你在这个过程中，你他们在桃园自己办跨年、嗯、那我的意思就是说，在这个过程中，我们当然支持我们台湾的艺人，支持我们台湾的产业，支持台湾的歌手，不要每一次都用你自己的意识形态放在别人身上嘛。就举例这次吴康仁，我是觉得很好笑，为什么？吴康仁是金马影帝，然后呢，梁朝伟都说，哎、欸，你演技不错，李安也说你很优秀，结果青鸟说。你演技也不怎样嘛，哎、欸，人家前面他以前不都挺又捧，怎么突然间说他不好？啊、然後这个是我们台湾一手一手把他栽培，然后台剧，然后让他在台湾这个养分一手一步一脚印的啊。过去你们青鸟不是这大家不是很追捧吗？说哦，这是我们台湾的吴康仁，对不对？那现在怎么变成演技不好了？变成安徽的吴康仁、啊，对，变成安徽的吴康仁了。所以我觉得转变也太快了吧。然后之前不是火星人去高雄吗？那后来。他贴文变成中国台湾，你为什么不讲？对不对？双重标准，这就是青鸟跟侧翼这次崩溃，我会最开心的原因。所以我跟你讲，在整个过程中，你就不要有一天吴康仁真的不管在亚洲、在日韩、在新加坡、中国大陆或在台湾，有一天他真的一步一脚印发展起来了，他又在美国的这国际的舞台，搞不好有一天在奥斯卡。他告诉大家，我是从台湾来的。这时候，青鸟绝境会不会又说，哇，那就是我们台湾栽培出来的吴康仁？你也转变太快了吧？然后人家发光发热，你就要去夺人家的风采。然后人家在辛苦的在转型的时候，在走他的演艺事业的时候，你要去凑人家。所以我觉得这一种把意识形态套到所有演艺人员。我们明明台湾是呼吸自由民主的空气，你怎么会让这些台湾的演艺人员每一天担心受怕，在这个自由空气的过程中每一天感到压迫呢？我觉得这不是大家希望看到的。我觉得意识形态真的会让人家理盲啊，而且整个这个思考都出状况。另外一件事情，前阵子有一个家长出来说，他们刚毕业的这个孩子才22岁，很年轻的啊，帅帅的这个男大生，他今年到中国大陆去上海旅游啊，旅游突然就不见了哈。然后一时间这个消息一出来，很多的这一些网络上网友啊、侧翼啊、青鸟啊，包括民进党这些政治人物，立刻就讲说：你看吧，中国就是很危险，不像网红钟明轩说的那样子，中国很安全，这种话是骗人的啦，就是被钟明轩给骗到中国大陆去哦。啊，一时间很多人在骂，但没有想到对岸隔了一个月。跟台湾这边刚好，包括他们新闻就出来说，这个人其实是涉及了诈骗了。那第一时间说他诈骗，真的假的？就这个时候也蛮妙的。这妈妈过去这几天都没讲，大家对岸说他诈骗，他才开始把简讯都秀出来哈。他说他儿子是看到这一封简讯，他的同学告诉他，他去中国大陆工作内容很简单的、啊，就是一趟旅行而已啊，很简单。然后上面指挥说一就不能有二。工作内容很简单哦，希望大家日进斗金，财源广进。这稍微有一点社会历练，一听就啊，这个就是诈骗啊，要骗你到中国大陆去啊！就他妈妈再把跟他的对话截图出来，他的儿子告诉他说，对方什么都没有讲，然后就要回去了，这样搞我。我刚上面说了，我明天最后一单我就不做了，避免风啊，减少风险。那、啊、最后一单少做，避免风险。这不就是诈骗吗？而且他是施行诈骗的这一个人呢。那妈妈怎么不早点讲？那郭妈妈现在出来讲说，儿子是被同学骗去了哈。他说骗半骗，哦，他妈妈算老实啊，没有讲全骗，
半骗，被骗到中国大陆去赚钱，台湾人出卖台湾人啦、啊。看到新闻才相关才知道这些事情啊，那海基会怎么都没有通知他，觉得海基会也很没有用。那我们陆委会的这个邱垂正哦，他也出来喊冤，也生气，他说对岸怎么拖一个月才通报？但我觉得纳闷奇怪啊，我们的官方难道没有跟这个男子的家长去要这些简讯吗？这个都是他消失之前就已经存在的简讯啊，你没有跟他要吗？你没有掌握，一看就知道是诈骗吗？然后现在告诉大家，中国大陆怎么拖了一个月才告诉我们呢？好意思说吗？然后这个事发的时候，在9月22号，包括我们看到粉专啊，有去讲说什么？你看，你看，钟明轩说中国很安全、很自由，根本就骗人啊！好，胡彩萍他也讲说，你看吧，绝对不是像网红被招待旅游去所讲的那些事情哦，都不知道有这么大的一个危险。那你说我们跟对岸都没有联络吗？这吊诡的是明年的预算啊，中央各机关会派160个人到大陆去跟他们交流，包括海基会、陆委会，其中还有法务部哦，就是跟他们讲司法怎么互助啊，跟他考察、啊、等等的哦。哎，农业部也有，文化部也有，要编多少钱？千万的预算啊！你现在出状况的时候，又整个是状况外，这也蛮奇怪的，请教兵哥。不是说大陆很危险吗？那你还编预算是要把我们这些官员送去被关起来？没错，徒步盲场。对啊，你是想害他们对吧？这些官员你们要小心啊，搞不好有人跟你们有仇，故意编这个预算。对啊，我就觉得也不要讲话讲那么夸张啦。那当然这个事情我个人认为家属应该一早就知道他小孩是去做诈骗。你看到这种简讯，谁不知道？就是说有什么工作，什么事都不用干，只要每天在那边等联系就好。而且最奇怪的是，给他简讯的这个同学最后自己没去。是啊，所以他，我觉得这个同学也要去问一问、啊、他是不是他也知道，只是他自己知道风险没去，然后叫别人去。他会不会是这一些诈骗集团在台湾负责帮他找人的人？哦，牵线的引头。对，所以我觉得这个也要去调查一下。那当然，现在这位同学既然已经去了，那人在那边呢，我老讲，现在台湾这边毫无办法。那陆委会其实如果在中国大陆涉及诈骗，那边的法应该是蛮重的，蛮重的，蛮重的。他们现在应该还是在刑事拘留的这样的一个阶段，但是未来可能就要开始走这个审判，然后判刑这样的一个阶段，恐怕不是短时间能够把他引回来吗？要在那边服完刑才回得来。对，所以可能要几年的时间。那边的诈骗罪非常的重、啊，是尤其要看他诈骗所涉及的金额，如果很高的话，那个刑期会非常重。但是这个是大家本来就知道，中国大陆这一类的惩罚是非常严重的，所以你真的不要去尝试这种冒险的事情啊。那我必须说，陆委会的说法真的很好笑。你说大陆拖一个月这么久，我跟你讲，他就算拖半年你也没辙。为什么？因为你在跟我讲这句话，其实你在告诉我一件什么事，就是你跟大陆那边完全没有任何联系的管道。不就是这个意思吗？对啊，不然他什么拖不拖？那你跟他根本没有联系管道，请问一下，你还编预算派人去干什么？是考察，可能单方面考察，我们自己去那边看，这样是跟考察黑熊一样的意思，是吧？是到处去找黑熊。我觉得立法院好好审查这笔钱啦。是啊，那我真的觉得，然后这些人哦，每一个都在讥笑说，哇，那个钟明轩在讲假话，这些去大陆真的很危险。我请这些网红拜托注意一下，台湾随时随地有好几十万人在中国大陆。如果真的危险成这样，这些人疯了吗？他待在那边干什么？所以当然我不敢说大陆是绝对安全的地方，因为任何地方都有风险，可是绝对不像你们说的那么危险。其实中国大陆也在骂、啊、所以你们台湾来诈骗 啊说我们危险，这蛮奇怪的。更多话题休息一下，我们马上回来。那另外一个立法院现在动作也非常非常多哦。那有一个最新的，本来上礼拜周末的时候告诉大家，国民党团决定八席的这个委员会的招委全部都要国民党籍的，没有要礼让给民众党。但过了一个周末，昨天晚上突然出现很大的转折哦，让的不是交通委员会哦，让的居然是外交国防委员会。然后民众党是林义君当下了这个招委哦。那新闻还特别分析说，王定宇以后就专责国防部、国安局还有侨委会，那林义君是负责外交部跟退辅会。这新闻写的，但林义君今天选上的时候，他说没有，我国防也会很认真哦，潜舰国造他也会严格的把关哦。不过因为他自己的背景，他是药师工会的理事长他并不是国防外交相关领域的专业，所以大家讨论说啊，怎么突然间本来没有要让啊，变成要让，现在就有两派意见嘛。一大部分的人觉得说啊，没关系啦，反正在国防外交，国民党也不是优势哦，表决啊也不见得会占到便宜，那还不如干脆趁机让给民众党。但也有人讲说，那你国民党自己监督国防外交的主体的理念到底在哪里？你就轻易的拿来做交换吗？有不同的说法。但是徐小新这个就可精彩了。
徐小新他跟很多这个其他政党的这些民代远在美国开相关的这些国防会议啊，包括跟外交人士一起开座谈哦，突然间有台报了一个新闻，说徐小新在这一场在美的那个美台的国防会议里面啊，突然情绪暴走哦，很失礼啊，很失控啊。然后当时这个三立媒体一出来的时候，标题都直接笃定讲这件事情哦。所以看到民进党的赵一翔还说哦，希望这个民代哦贵为立委问政要理性一点点的、啊。那有台的节目立刻出来哦，都没有问号哦，哦啊虽然有个传啦，可是你看这个标题你就觉得哦，徐小新在美国大暴走，有够丢脸啊，真是怎么回事？所有的消息来源来自这一个。叫做老坡的这一个账号，他说徐小新把这场会议当成个人秀，把他自己投影片放着斗大的宣传照，放着这样子，他觉得很糟糕。还有包括说有一段，他说有一个民众在台下他提问哦，徐小新选举的时候有抹黑美国的这个 SOA 这个团体，那希望徐小新借着这个会议啊，好好澄清一下。他说徐小新没想到立刻哦声音高八度，立刻就暴动起来，好像在骂政敌一样的丑态啊，他觉得很丢脸这样子。爆料我们就这样，那有台的这些绿媒的标题啊，对徐小新的攻击就是根据这样一个 po 文，但实际上到底是怎么样？刚刚讲民众嘛，这个民众是谁？大家以为是路人甲，不是啊，他是民进党驻美代表处的主任萧顺文啊，就照片上这一位。那为什么爆料的人包括绿媒都要说他是路人呢？路人比较有说服力吗？那实际状况昨天的对话是怎么样？这位民进党的代表他问说，问徐小新，当兵人数很少啊，兵役延长不得不吧、啊、那是蔡英文解决的呢。那徐小新就直接讲说，你可能不知道兵役延长是我提出来的，我当台北市议员就一直主张这样子哦。然后一问萧顺文就被他堵嘴了嘛。然后再问他，哎，你去年说萧美琴跟 SOA 的组织会面了，会对台湾带来战争，你要不要好好解释？他回答说 ，OK 啊，没有问题啊，萧美琴跟他们有互动，那为什么既然是这样子，没有任何负面的影响，为什么是密等呢？为什么见不得光？没有问题的话，为什么不能公开透明呢？这个。根据现场看到的，他情绪都非常平静哦，他也没有任何的这个激昂的样子哦啊，但没有想到一个账号这样抹黑啊，绿媒就跟着走了，真的是莫名其妙。然后刚才讲到萧顺文这一个人，他其实在之前接民进党驻美代表处的主任啊，帮他们很多重政要有安排行程，甚至安排什么呢？跟大麻业者来参叙哦，请教杨明。首先第一个这个。民进党、民众党跟国民党在这个招委选举合作，这一届哦，这一次是第一次有这个招委了。但是上一届其实就已经有合作过了。那上一届是民众党是有跟民进党也有合作过，跟国民党也有合作过，所以这个彼此都不是第一次合作。但重点来了，这一次为什么礼让的是国防外交委员会？哦，第一个，国防外交委员会它的立委席次的分布哦，国民党明显占弱势。它不是一个国民党有优势的这个委员会，所以呢，在预算的接下来审查的主导权它很难，国民党很难在里面拿到主导权，所以不如把这个招委让民众党过过瘾。其实林义君老师说，林义君委员因为他是新科立委，他的专长也不是在国防外交方面，当初他被分到这个国防外交，老实说，如果是新科又不专业，民进党会把他吃得死死的。但是对民众党来说，我至少有一席招委的这个资格，那可以排什么？可以排一些所谓大家关心的议题，那当然，也许啊，换一个角度，如果这个民众党他排的议程，国民党不接受，那也许未来这个合作恐怕可能就会破局。但是我相信，接下来应该是在野党会，比如说哦，如果今天国防有什么预算需要哦秘密会议或怎么样报告的话，其实应该他们都会做一些安排哦。那至于美国这一次哦，我必须讲哦。民进党是挖了一个洞，等徐小新那个叫请君入瓮哦。那只是说徐小新，当然了，这个都是但我有个疑惑，如果是设局请君入瓮，我应该有拍影片啊。那如果他暴走爆料的人，为什么没有贴影片、啊？对，我要讲的就是这个为什么只发文不附影片？我们在 PTT 以前网络上最喜欢讲什么？发文不附图，有没有？你只有文章，你讲的一副好像很生动。至少拍个照片嘛。对啊，有图有真相、啊，对不对？你至少有一小段这个徐小新暴走，三秒五秒都好嘛。其实我觉得最难过的是什么？大家都是在台湾中华民国，即使政党不同，结果到了美国去参加，这是一个正式的美台的国防工业会议，居然在聊讲的是私怨呐、啊。我在帮萧美琴报仇。我这个疫情那个疫情的问题怎么样？好像讲的一副是民进党
我觉得这位萧主任在这边炫耀说，这里是我们民进党的主场。嗯，他是在宣示主权，美国这里是我们民进党的，你们国民党想来插手的话，别想。嗯，他是这个都是有备而来，而后面再加上一条龙的产业链，去把徐小新变成一个好像歇斯底里、嗯、哦，完全没有任何理性的这样的国会议员，这是一个设计好的套路。但徐小新就也不需要去跟随随之起舞啦。嗯，我觉得徐小新如果也许啦，徐小新搞不好他有里面的影片，但因为这是默契不能公开的。嗯，这个是彼此都有默契，这个东西是不能公开、啊。这个会议不能公开啊？这个会。这是一个闭门会议啊。如果哎、欸，里面谈的很多议题，那还是他故意，因为他是闭门会议，所以我骂你，你也不能，你也只能吃瘪。里面谈的很多议题，可能跟两国的国防的合作有关，这可能是国家机密。律师，对，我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2009年叶金川哦，他去参加 WHA 世界卫生组织的大会，那个时候也是有一个所谓的爱国女青年，有没有？就跑去痛骂叶金川说：“你怎么可以用 Chinese Taipei 啊，丢脸！”好，然后这个人后来发现的是什么？是民进党的志工，回国以后就担任苏家全的办公室发言人。所以我觉得这种出口转外销，所以他们很习惯装成是一般民众。对，我觉得真的是。可是他这么大一个标的耶，他不是一个办公室志工，他是代表处的主任。我觉得就是手法越来越拙劣、啊。嗯，好，但是其实手法是不变的，就是把自己人放到国外去，假装是路人甲，然后再回来爆料，就是为了打击政敌，这非常丢脸、啊。律师，那我顺便请教一件事情哦，因为今天还有另外一个状况，罗廷伟在昨天。这个立法院程序委员会的时候，本来大家要把这个总预算要退回去，请行政团队好好的重新来编哦。啊，其实民意也支持啊，你要认真的编嘛，花这么多钱。但没有想到昨天在表决的时候，这个罗廷伟居然弃权。好，大家想说啊，如果你有意见，你干脆就不要去了啊。大家都举手投下了这一个赞成票，你怎么一个人哦就没有举手？哦，大家非常非常惊讶，很多的支持者也骂他哦。那因为他担心被罢免啊。可是大家就是说，你一退让的话，反而全盘皆输，大家反而觉得你更糟糕哈。罗廷伟今天鞠躬道歉了，那党团的立委们、成员们大部分也都体谅他，也接受他哈。那只剩下支持者，可能还要消化相关这些情绪哈。他是很担心被罢免，不过我也觉得很奇怪，他跟江兆国的上一次的选举，罗廷伟是拿到52%，江兆国是44%。我本来以为他们差个2-3%，但差蛮多的。他到底在怕什么？我也是觉得很奇怪。那包括刚刚赖清德针对总预算，他下达了最新的，他在中常会哦，用党主席的身份哦，他说：“你们这一些民进党立委们啊，通通都要乖乖给我听令哦。第一个，党团大会全部都要到，不可以缺席；第二个，立法院里面的委员会啊、程序委员会，还有包括院会，全部都要全勤哦，不能一天没有到，也不能请假哦。”还有包括要全面服从党团的指令啊，蔡英文也这以前没有这样下令啊。这个律师你怎么看？没有啦，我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以前民进党都在批评啊，说国民党的立委啊，只有党意没有民意啊，根本不是民意代表，是党意代表。那今天赖清德做的事情不是一模一样吗？要求所有的民进党的立委，通通要听党的指令啊，党要你投什么票，你就投什么票，这个非常的糟糕啦。那今天民意代表本质是什么？我们为什么要有民主政治？就是要有选出代表以后，去制衡行政机关，去审查预算，避免乱花钱嘛。那你现在变成说你是我民进党的立委，你就给我通通护航。好，那我觉得这个太夸张了。国民党的立委都做不到这样的事情，大家应该有印象吧？国民党的立委或者国民党的议员都喜欢去制衡监督。那罗廷伟的部分呢？我觉得就是新科的委员比较抓不到分寸了。那我觉得他真的不太需要担心罢免的事，反而他这样一做的话，变成蓝营的基本盘会松动，两面不讨好。那讲白了啦，以我们当过行政官员的来讲，你把总预算退回，我们其实最轻松。因为你越早复委审查，委员会越能细部讨论哪些预算该怎么处理，然后你把它退回去，只是面子上民进党就是执政的团队难看，但是你退回去以后再回来，越晚交付委员会审查，讨论时间越短，最后只能打大折，好打个8折，打个9折，统三。就讲白一点的话，你没有审没有过，那我说随便花啦。好，你审了，我反而还要按照你审的来依循他。因为现在的法律规定，就算你没过，我还是可以照去年通过的预算来先行执行，到最后再看你审查结果。所以其实没有不会像美国联邦政府一样，我还不用被你折磨，关门对，好那个大家才会有压力。折磨这样对对，所以其实坦白说，退回只是一个表态，不会对行政机关造成实质的影响啊。杨敏，我要补充，请问一件事情，我们跑立法院啊，或跑政党啊，以前蔡英文有像赖清德这一次下达这样三个命令，要全勤，要全面的服从啊。
其实应该这样讲啊，每个政党都有所谓的动员的这个能量哦，但是呢，会在中常会直接下令开战这种感觉哦，有点这个有点有趣。蔡英文有过这样吗？过去那个莱猪还记不记得？莱猪要开放的时候，下令全党一致通过。哦，还把这个立委先找到国这个台北宾馆先沟通。可莱猪毕竟比较对立，也比较敏感。可是当时总预算有这么夸张？可是当时有立委就是跑票了，停权三年。不，我意思是说，比如说像律师告诉我们的，总预算就算没有过，我钱可以照花嘛，没有那么高度的对立跟敏感啊。这是赖清德的性格。哦，性格。嗯，他在台南市议会多少天不进议会？两百多天，现在就是这个氛围。我们51席，就算输，我们要输的有价值。我们51票，每一票都要给我投下去，都要在现场。然后我觉得这个会接到他们原来要去罢免蓝白立委的问题，再怎么野蛮也不能够删预算。这个就是亲中政党在打压我们台派，所以我们台派一定要团结，要罢免蓝白立委。所以是一整套的阴谋，其实一整套的招数。其实赖总统他是在讲给王世坚坚哥听啦，因为上礼拜五被退回的表决，坚哥不在现场啊。嗯，好，所以他当民进党乌鸦，现在当乌鸦的压力可能非常非常大哈。但是我们也发现，大家在讨论说，这个预算里面有包括电费啦。昨天讨论的是行政院长的电费，他说我不怎么住啊，但我的度数居然一起里面暴增了3000多度啊，到底怎么回事？但没有想到后来一查，国防部长他的官邸啊，他的电费居然100万啊！大家赚100万要赚多久啊？没有想到他一个人住，电费就高达100万。他立刻跳出来喊冤，说不好意思啊，我从来都没有去住所谓的梅庄啊。梅庄在台北市中山北路5段，非常神秘又低调哦。外面这个装潢啊、建筑啊都非常非常的这个传统哦。他说已经上任4个月，我从来都没有去，我也没有打算要住进去哦。国防部说可能附近有一个所谓的营区哦，是宪兵的228营哦。那其实应该电费是来自这一个营，一个营的电费100万。也是蛮吓人的哈，也是也蛮惊讶的这样哈。那后来有人去查，那我们的部长到底住哪里呢？监察院在2019年发布出来的讯息哦，他们从2016年，顾立雄跟王美花花了1.38亿啊，住在北投区文林北路，哇，好地段啊，好房子啊，蓝田碧玉大厦哈，包括车位149坪。当然，以他们夫妻的实力买这个是理所当然啦。但是大家会觉得说，果然是在社会顶端的这些哈。那当然有人讲说，讲到电，看一下电价是不是飙涨哦。所以我们一些重电股啊，包括云豹，是不是像豹一样非常非常厉害哦？所以就有一位民众他借钱哦去买云豹，但很多人说啊，你完了，你不想活了。他借钱然后 all in 哦，因为这个网友说相信国家，相信党，买了就对了啦。那网友说你借钱去玩，真是不想活了哈，层层套牢，要连续涨不容易哈。那云豹在9月23号涨大概9%哈，云豹现在可能就是风险偏高了，但我觉得投资都是看个人，但千万不要借贷啦，就要请教玉峰。好，我们先来讲，其实为什么顾立雄不去住梅庄？梅庄在哪里？其实大家有开车经过的时候，其实你往天母去走的时候，那时候复兴广播电台就在隔壁而已。就在隔壁而已，只是应该都有经过了。对，其实都有经过，但你没有特别注意。只是今天国防部的新闻稿把这个地方写得太清楚了。以前为什么特别？其实每个部长都会有官邸，那大家为什么不愿意讲出来？你知道吗？画面这样子。对啊，你想想看哦，如果其实是有印象哦。对啊，如果真的是对岸有什么想法的话，现在飞弹都相当的精准。结果呢，大家都不好意思讲，大家都不会特别在媒体上提。所以你是说这个部长的官邸会被对岸给锁定、哦？其实这个都是会的啊。你打仗的时候，这个当然是会的、啊。那现在会锁定北投区的蓝田碧玉吗？这个我有去拍过，那时候写房地产的时候，你知道吗？他那个时候是因为他们买嘛，2013年他们买的时候呢，他声名大噪，结果呢，我那时候去写的时候，他的邻居赔了快1000万啊，因为那个地方，因为他们入住然后赔，不是跟他们没有关系，就是说很多人去买，当时2013年是高点，很多人去买，那因为他们的坪数比较大，然后再加上其实他旁边还有其他的这些竞争对手更新更漂亮，所以呢，他的这个地方就
就掉价了，就掉价了。好，重点是现在来讲的话，确定不是因为他们入住了，应该不是啦，应该不是。好，只是现在，那我问刚我追问的那个问题，如果说老共会追踪啊，会去锁定国防部长住哪边，那这栋房子会有危险吗？对啊，现在不是大家都知道他的国防部长住哪里吗？我是开玩笑啊。对啊，应该不会有危险啦，只是说因为这个东西来讲，要掉一千万，比较机敏的讯息。但是平时他其实应该是最安全的。对啊，不过他其实不住在这个地方，他也不住这，他在养德大。你还记得他？哦，他出车祸那一次。哦哦，那怎么那么多地方？大家越来越害怕了。早年当律师是很赚钱的。那现在呢？现在不太行，律师含泪了。顾立雄那个时候的合伙人那一家算是全台湾第二大的，最权威的，对，最第二大的哦。所以万国早年是后来。不太行，我们离题了。对，好，现在回来这个地方哦。对，那云豹呢？这个借贷去买股票，其实风险真的很高啦。其实你知道吗？你借贷的钱，你就是会有成本。什么意思？就是说你今天来讲的话，你按照时间你是要还钱的。如果云豹它的价位没有盯在这里的话，当哪一天真的产业瞬息万变，哪一天真的有一些风向出来的时候，那你是不是你要赔钱卖股票？因为你的利息，你用借贷的意思就是你几乎是每个月，有些人是可以谈到每两个月还一次，但是我相信这个朋友应该是一般人啊，应该就是每个月还一次。那你想想看，那他并不是每年配股配息嘛，然后去年配得很好，可是今年有一段时间大家知道说，哦，今年的整体的业绩对比去年来讲YOY 会少非常多，所以呢，它曾经有一个股价一波下跌，但是它非常厉害啊，相信党，所以呢，它股价又上来了。但是我觉得它飙最厉害的是赖清德胜选之后就一路飙，虽然最近前阵子有下去，可是大家想说 AI 推升需要大量的电力嘛，然后台电又涨电价。感觉重电啊相关的这些应该是非常的不错啊，可是我看也是波动蛮大的。台湾的股市特别的地方就是这样，你在其他的股票市场，你可以用 A 推理 B，B 推理 C， 然后 C 可以得到个 EPS，EPS 可以用 PE 只算出一个股价来。台湾的股票不是这样，台湾的股价现在是法人市场，但台湾的股价还是像以前二三十年前散户市场一样涌化哎。那你知道吗？云豹对比它的其他绿电的产业来讲，它的股价不算高哦，它有其他涨更多的。可是因为它太有名了，所以呢，如果真的产业上面有什么逆风的话，大家要特别小心。好，我们跟这个话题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全台现在各种案子都动起来，我们看到国民党的这黄少廷呢，现在传出来说检方要办他有关这个福报服务费的问题哦。但很吊诡的是，从一早到现在，早上六点到现在，也过去了十几个小时喽。这个案子查到现在，黄少廷突然行踪不明了哈。那是不是真的赖清德真的放手了哈？所以现在检调包括国民党的，稍早之前我们看到很多民进党的议员也被侦办了，所以旧的案子全部不分蓝绿都动起来。是不是因为现在办柯文哲，所以我检方要让大家讲，我没有分颜色啊，蓝的、绿的、白的，我通通办。今天柯文哲检方第四度的提讯他了，走出来一样哦，一样是一抹很有自信的微笑，告诉大家阿伯我挺得住。那我们也发现说，哎，阿伯的支持者现在在网络上流传一个说法，说你仔细看这个画面哦，阿伯的头发，哎，阿伯怎么一白一头的白发变成黑的呢？人家古代伍子胥。是因为一系白发，本来是黑发，一系之间变白发。阿伯被关，怎么突然间一系白发变黑发？难道他在这个北所里面还有逆逃章吗？这到底怎么回事？所以呢，网友这个柯粉们就说，不用面对媒体跟一堆媒体造谣抹黑，所以阿伯的心智自然就强大，心灵平静，阿伯看起来更加的帅气了，阿伯没有冤屈，阿伯挺得住，怎么会白头发变黑头发？真是厉害！这是柯粉们的一个讨论。那同时间，沈清清也申请拒保停押，那第四次的提讯哦，但是还是押进去了，半夜把它还押。然后包括沈彭振声也继续哦，整个案子是不是接近尾声？好，要进行调查。自由时报今天有一篇独家，那这个独家到底读不读、新不新呢？他说，2017年5月4号市长室的会议记录呢，柯文哲主持会议，会议里面决议都有出来了，文都跑出来了。他说，金华城基准容积的这个疑虑，要请都发局就当年的资料
做成行政处分，正式的上网公告跟函复金华城。公告之前要先送到市长室做相关的会议报告。然后自由时报对林清龙非常好，还特别帮他强调林清龙没有出席这个会议，柯文哲只是用行政处分方式处理。后来八月的沈清清提出来的要求不谋而合。然后另外一个更特别的是，黄珊珊之前在立法院开一个记者会，告诉大家沈清清哦，他这个案子啊根本不是他自己提的，按照规定应该是台北市政府来帮他规划。为什么呢？他用了两条，一条是都市计划法第24条，第二条是台北市的相关的都市计划施行自治条例的第25条。第25条讲白了，意思就是说市政府觉得有需要，我市政府主动帮他提计划。所以这整个案子哦，黄珊珊觉得可以以此来解套。可是呢，包括简淑培哦，国民党听说还有游淑慧啦，对，我们都干了一件很无聊的事，发文问台北市政府金华城到底是用哪一条。那台北市政府讲很清楚啊，就是都市计划法第24条嘛，没有黄珊珊讲的所谓自治条例的第25条，所以这重重的打脸黄珊珊了。那民众党说，哎，这混为一谈哦。虽然他讲混为一谈，但民众党的解释自己也讲不出一个重点，请教我一下。因为黄珊珊是前台北市的副市长，那比较关键的2020年3月10号的那一场便当会，虽然是下午3点，不一定有吃便当了，是有黄珊珊在场的。所以当他出来开这个记者会，柯文哲已经被收押的时候，他的分量是不一样的，就说哦，至少代表了前副市长的态度嘛。彭振声被押，黄珊珊也是副市长啊。所以当他举出了都市计划法第25条，当市政府认为这个事情对整个市民有利的时候，我们本来就可以这样做的时候，其实当然就要被回头解释啊，原来是这样啊，那都误会一场啦，啊，被回家啦，这本来就可以这样做了，对不对？我看很多的支持者就信以为真，对不对？就说那这样的话还在压什么，也没有金流，这也不算图利，就结束了嘛。可是这个事情讲出口的时候，我当下就觉得一定被挑战。为什么？因为彭振声6月到议会去报告的时候讲的都还是24条，因为当年2020年的时候，他不是写了陈情信去给柯文哲，而且也给了黄珊珊吗？他的澄清信里面没有讲是根据24条吗？所以一路以来都是24条，到黄珊讲25条之前，没有人提过25条。那所以你就说议员就是那就来硬碰硬嘛，议员直接就行文去问市政府，所以到底是哪一条？那就不是25条。这个会对于先前所讲的内容公信力会受到一些影响了。再来哈，柯文哲他的那个头发，好像大家都在讨论，可能角度看呐、啊，我是因为我们不知道，我们就不要乱讲嘛。他可不可以受就是目前在押的这个羁押的人，可不可以？如果有人绿箭的时候给他染发剂，可不可以？我不知道哎、欸。他也许真的有染髮，对啊，也许他真的有染哎、欸哦，我不知道啦。如果说本来很白，现在变黑的话，没有染、欸、因为如果你本来很白，突然在几天也没几天嘛，满头黑，这已经变成是一个神学，他是什么？这是显神机吗？就突然他也不用吃饭干嘛了？还是因为他的北所比较不忙、哦？所以我就说这个很主观，就是有人觉得他变白，这个很主观，不然我们就要直接把他的那个照片做对比哈、嗯。不是眼睛看出你有没有觉得他变黑？所以我不是跟大家讲变黑，但可以客观评论是什么？就是他的手铐一直他都不遮啦，这个可以客观评论。因为像而且他每一次出来四次都很有自信，像印小薇就都是这样子嘛，他就是遮着不想被看到嘛。而且印小薇把头撇过去，对，那柯文哲他就是。他就你可以说他很有对自己有自信，或者是说见过大场面，然后也不害怕都好，又或者是他可能在这种就是大家讲亚斯伯格以前都不信，最近有人说信了，就面临这么大的一个屈辱跟这个怎么讲考验的时候，对他还是他都很坦然，还能笑，然后看起来有人讲头发变黑是一个，还有人讲说感觉他变胖了，都在做细部的爬树，哎、欸，是不是吃得很好，吃得好睡得好，一般人怎么有办法做得到？所以确实可能第一个柯文哲异于常人，见过大风大浪；第二个就是说他跟你我不一样，他对这些事情的在乎程度，有人很在乎，他可能一点都不在乎。不过阿北对黄珊珊不知道到现在是不是还依旧是深信不疑，但蔡壁如在这几天接受广播讲的话越来越白哦，越直接哦。之前他听到黄珊珊被停权了，还代表柯文哲到美国去哦，他第一时间只有个疑惑啊，他去美国，他代表谁？但广播呢，现在他讲得更清楚了，他觉得黄珊珊基本上已经受到惩处，被停权3年，停权3年的人代表主席去美国去，代表什么呢？代表民众党没有制度嘛，只有人治嘛，没有法治啊。所以他觉得民众党如果要正常化的话，应该要回归法治，这讲得非常非常重。第二个他觉得很怪的一件事情是，当初这个账目的事现金的事情的时候，当时啊讲到说要提告端木政的隔天，其实柯文哲是想要撤告的啊，
当时会计师已经被约谈了，联系不到端木正。然后大家还记得吗？当时要告端木正哦，虽然他表面上的理由说他们有这个相关被约谈啊什么的动作哦，所以导致他们这个案龄的时间往后延一点点。但事实上是因为内部里面有各种不同的意见哦。他说当时会计师已经被约谈了，联系不到端木正，就有人跑去问蔡壁如跟端木正熟不熟啊，可不可以帮忙联系到端木正？蔡壁如很生气啊。他说：“既然要撤告，直接撤告就好了、啊，干嘛还要找他呢？你们都被监听了，在搞什么啊？那到底是谁在背后指使哦？那八月十三号，我们看到案龄控告这个端木正是谁？就是黄珊珊本人啊。那包括署卫现在也帮大家整理说，有关北市科这个只有星光的投标、哦，猫腻非常非常多。他质询了当时的这个产发局的局长林崇杰，有很多很多的问题哦。我们再怎么傻的人，一看就觉得啊，哪呢？”他说林崇杰当时企图隐瞒 T10、T78只有星光一家来投标的事实，然后事实上根本不是，然后又故意把 T17 跟 C78 都是星光同一家投标，故意把它讲成各有一家投标，然后以及当时是10月12号了，结标之后快半个月了，结果这位局长还证实说已经在等厂商补证资料，这讲法非常非常怪、哦，所以他这个当时局长又讲了，是有位同事说采购还没有公开之前是不可以这样讲的、哦，那所谓也发现一件事情，不要再去讲阿贝过去八年台北市政做得多好多好，多么的吸引人，有一个铁证啊，如果真的吸引人，人口怎么会外移呢？副市长人怎么会变少呢？然后在蒋万安的任内，副市长竟然变第三个了，那以前他的负债非常非常多，他的八年总预算从1400多亿到卸任前飙升到1800亿，人口也一直下降，而且他的任内没有完成任何的捷运，请教署会。我刚刚前面一个行程跟桃园市议员林涛在一起，他非常得意的告诉我说，他们下一任议员席次会增加，立委席次会增加，因为他们人口增加太快了。那我就黯然神伤，那就是我们的流出去了。对，因为我们议员席次减少，那这个副市长第三副市长在那边朝不保夕，因为台北市人口在柯文哲八年任内减少了120万人，这是一个非常可怕的数字，120万人、啊，对，120万人，然后其中流出的很多都是年轻人，我曾经去调过人口统计资料，大部分流出了都是大概30岁到45岁，而且他们是带着小朋友一起逃出台北，很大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台北市的房价太贵了，太贵了。那他之前一直说他要盖社宅留住年轻人，但是年轻人光是年轻人部分就搬走大概30000人左右，所以我不知道说从八年过后，我们事后回过来去看，我们发现柯市长讲的比唱说的比唱的好听哦，一切都是假。为什么这么说呢？蔡壁如说，一个党要走下去还是要回归法治，这句话听起来好怪哦。过去柯市长最常挂在嘴巴里面是什么？我是一个 SOP 控，该怎么做 就怎么做，一切都要 SOP， 我很喜欢定 SOP。 结果呢，整个民众党是没有 SOP 的，整个台北市也是没有 SOP 的。他过去说要公开透明，要廉政登录，除了你跟家人吃饭以外一切都要登录。结果我们现在发现神经经走台北市政府跟走召开一样，我们去跟廉政这个政风处要廉政登录，通通没登录。然后他去见了这个吴东进，他去见了沈庆京，也通通没有登录。所以现在是怎么样呢？我们现在发现了这个案件有问题以后，我们事后再去拉那一条线，左拉右拉，拉不出一个所以然出来，然后到最后都是市长有见过这个，市长有见过这个。2021年，我现在才去查当年的资料。当年我为了北市科这个案子，我5次质询，大家可以去看看，一个议员5次质询单一一个案件是非常多，可惜当年没有引起其他议员的这个重视。我自己的质询时间用完了，我还跑去找北市科市北的其他议员，拜托他们再帮我加码质询这个案子，因为我找不到答案，柯市府一直在跟我在那边画帕拉坎，在那边跟我打太极拳。其中林崇杰就是一个一直在跟我打迷糊仗。如果大家有兴趣回过头去看当年的质询，我一直在问说有几家投标，这个是可以回答的，你不可以告诉我说有哪几家，有星光有元大，你可以不可以回答我这个，没有错。但有几家投标，这是你要回答的耶。但他怕被人家知道只有一家，他都打算开标，所以他坚决不回答，直到我搬出法令，因为我在台北市政府待过八年，他才不得不回答说一家。
然后我问他说，那三个标各有几家的时候，其实根本就同一家，但他就说各一家，其实根本就同一家。他不敢讲说都是新瓜，所以他玩文字游戏。对，因为事实上是各一家，但不知道是三家都同一家。对，根本就是同一家，他就说各一家，好，就是这样子。然后他又把这个计划标、这个计划审核的机制拿掉，所以只有一家来，不管他出什么价格，他都得标。当时我就已经发现这个问题了，早在当年2021年的时候，我就发现这个问题，所以我在质询的时候就问他说：“那市府的利益在哪里？只有一家来，不管他就算多一块钱，他都得标。哎，然后你底价又定了这么低，好，最重要的就是这两个机制一结合起来就是独立，底价定的低低的，然后一家都得标。”这两个 image 起来就是一个图例了嘛，只要一家来，那你可能会说，我怎么会知道只有一家来呢？其实我告诉你，要做到这样也很容易。当你里面所有资格放宽，没有广公告周知，没有告诉很多潜在投资厂商说，哎，我肯定够哦，今麦资格放得很宽哦，现在条件很好哦，今麦条件很好，该一紧不赶快呢？我告诉你，之前放弃的厂商哦，他未必会来看新的标规。我以前台北市政府负责过太多标案了。我们通常更改标规以后哈，都要再去告诉很多这个投标过去投标说，哎，我赶紧供哦，今麦不赶快了，我赶紧供去。可是如果他故意不讲的时候哈，就冲促再上新标。然后就只有特定人会知道，只有特定人会来投标。我告诉大家，公务机关如果要搞这种小花样，很容易啦，所以现在北市科跟金华城到底有没有问题啊？反正北检都在调查了，我只希望就让北检有一个纯净的调查空间。哎，淑慧，有一件事情我也希望淑慧帮我们厘清哦，因为这个已经有一两年的时间了，很多人不傻傻。台大的名医施景忠哦，他也蛮有社会威望，但是这两天他的po文反反复复。他说当初在打 BNT 的时候，因为有一些年轻人打着之后有一些过敏的症状，会心肌炎啊，所以老这个家长们会怕啊，学生自己也会害怕，所以很多人就觉得哎，我可能这个犹豫啦，不敢打了哈。然后施景忠讲说，我们当时要做研究啊，大家还要集资凑钱去做研究，阿贝这一个人就不愿意啊，非常冷血哦。还说哦这样子啊，哦，有人说啊，柯文哲最先主张打 BNT 要做心电图啊，这个是民众党的说法啦。他说这个说法不正确，他说柯P一开始不支持，事后呢他开始做了，因为大家有各种强烈的质疑啊，被开始说哦，我无意警带记者拍摄检验，然后让工作人员都非常傻眼，要你支持的时候你没支持，结果后来等真的有必要的时候，你又懒功变成是你的功劳等等哦。柯文哲那时候都有发新闻到建中去研究心电图的施作流程哦。那到底是施景忠讲的对，还是民众党讲的对？我等一下请教淑慧哦，以及我们现在看到民进党问题也很多。国策顾问李子昌哦，这个名字大家有一点陌生，但他的女儿是吕孙玲啊，大家就印象很深刻哦。那这个吕子昌，他除了是国策顾问之外，他也是淡水信用合作社的理事主席，他现在就被指控哦，他跟人家跟他借贷，跟信用合作社借贷，结果他跟对方讲说，你跟我个人借好了啦哈，那钱汇出去呢，居然来自他底下子女们哦，包括吕孙玲在内，还有他儿子啊等人这一些户头转出去，然后金额大概有6000万。但是被借贷的人就说奇怪了，你这样的方式很像是洗钱的管道呢，然后包括里面还有一个是公有，这个公有居然也用他的人头转账出去3000万了。不过现在吕子昌有出来讲，律师说这一些言论涉及不法情事，会保留法律的追诉权。请教淑慧。我不知道施景忠跟柯文哲这一段，但是我可以跟大家讲另外一段，就是2022年的时候。本来柯文哲啊要蹭声量，说他编了28亿要采购疫苗，台北市要自己采购，自己编了预算，又自己拜托我们台北市议会把它删掉，自导自演。然后我那时候说，可不可以不要删，我们用来预先采买快筛，因为我知道说这个可能以美国的经验，台湾可能也很快就要需要快筛了。但他连这个都拒绝，坚持要我们台北市议会把它删掉。后来大家记不记得2022年的三四月？果然台湾急需要快筛，结果到处都没有快筛这一段。那当时后来他在议会跟我道歉11次这件事情，所以
其实疫情的事情，我们现在都不需要再回。那时候他这样做的原因、理由是什么？你说三疫苗预算吗？叫你们三自己编了又叫你们三。因为他买不到啊，他一开始要去做这个秀，说中央不给我们疫苗哈，我们自己买，然后编了28亿，就后来发现确实台市政府是自己买不到的，他无法执行，又来游说我们台北市议会把它删掉。可我那时候不建议删，因为我觉得钱都编了，好，你可以改去提前买快筛。一月份那时候如果买快筛是买得到。因为那时候疫情还没有大爆发，那就一样嘛，嘴巴做一套啊，真的没办法。就他不要，坚持要我们把它删成1000块啊！我就说，为什么你要我们删呢？你就去买快筛，预先买了放着，因为美国那个时候的疫情永远比我们快一步嘛。美国那个时候已经大爆发了嘛，就是需要大量的快筛，你买了以后。先放在医疗院所啊，民众只要有症状，他可以去拿了快筛嘛。后来就是大家记不记得3、4月每一天几万例的那一段时间，大家都在抢快筛，台北市政府那时候也配不到嘛。所以那一次后来事后他有跟我道歉，啊，有在议会公开道歉。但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哈，其实疫情的时候，反正就是大家都在打嘴炮嘛，包括柯市长在内嘛。所以你怎么看有关吕子昌，就吕淑玲的父亲，国策顾问这样的一个金流的问题？我觉得现在就是这样子啦哈，就是你有没有这种非法的金流或是什么的哈，就是去查嘛，就是去查嘛。那我不晓得说这个工友怎么会有转账3000万？一般我们到银行去30-40万，银行就会一直问。不过现在也很多人在关心一件事情，一样是金流啦，可是闹上新闻，我们也没看到检方动作起来。伟汉有关这一部分的，因为吕淑玲也当过立委哈，他爸爸又是国策顾问，又是淡水信用合作社，但是也有可能哦，会不会是他跟检举爆料的人彼此之间有所谓的金钱纠纷，你怎么看？因为今天出来开记者会是王宏威跟另外一位台东的这位，就是他有在淡水的这个信用合作社跟吕子昌是认识的。那他说他曾经跟他讲说，哎，你有一些贷款来，我可以方便你，所以他们熟识。但后来呢，他发现他的户头里面有进出钱，他发现说他的钱好，这个基本上看起来有洗钱的嫌疑。那他是当事人。那我们并没有介入这一些，而吕子昌刚刚也透过这个律师事务所讲说，没有跟就是完全的合法啦。这我们现在目前这个阶段真的没有办法，就是如果以这个今天跟王宏威一起开记者会指控吕子昌的人来讲的话，他就是明显认为他洗钱啊，里面大量的钱，一天6000万还不止3000。可是这件事情是不是有实证？因为开记者会的他是当事人，如果按照半科批的这个标准的话，应该要立刻搜啊。那个开记者会这个人，他也可以去就告发吕子昌，告发他洗钱也是可以。但因为就看有没有同对，我们现在确实真的还因为金流的东西我们看不到，但这个东西大量的转不是不可以没有记录。他说不但转，而且在这个存款目录还没有记录。这个我其实我觉得还要再看看啦，没有那么了解。如果真如指控发展的话，其实这个事情这是要办的。对，如果说这是有可能是两个人之间有双方之间有一些理财财务上的纠纷哈，就静待着司法调查。大家好，我是谢耀州，拜托请大家拿出手机，打开 YouTube， 搜寻国民大会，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检查一下哦。因为听说有些人按这个订阅之后还会跑掉，你检查一下看订阅还在不在。如果你已经订阅没有关系，你周边的亲朋好友。帮我们拉拉票，请他们也订阅，而且要帮我们多多分享，谢谢谢谢，拜托拜托。